经历了五个多月的风雪交加与斩浪破冰，首航南极的雪龙二号船昨天继续在南大洋宇航员海开展综合科考，它所担负的任务就是破冰。此次雪龙二号南极首航的历时198天，从4月23号回来以后呢，现在处于一个检修维护保养的一个状态。一开始我很担心我们的螺旋桨会不会受损，但是结果这次进屋发现呢，全部完好无损，对这条船的信心呢更足了。这里的每一块钢板在制造的过程中呢，其实我都踩过，这就是我们雪龙二号的心脏，也就是我们的机舱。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4台发电机，平时我们只要用1台发电机就可以了，其中3台呢我们主要是用来破冰用的。你们知不知道这是用来干嘛的吗？对，防寒，这是绝缘。那室外的话，经常会遇到-20度。如果说没有这层东西，那这个钢板上会有很多冷凝水，会有腐蚀。最厚的地方这么厚，这么厚，这也是我们破冰船跟其他船不一样的地方。走，我们往上去吧。这条船的第一大功能其实就是极地科考，我们把它作为重点来设计的，这也是跟雪龙船一个很大的区别。应该说是国际上一流的这个实验室。这是一把万能钥匙，船上所有的舱室都能打开，发生紧急情况的时候有些门是锁着的，那船上值班人员必须要有一把。我们是总共有10层，那最上面一层呢就是我们的驾驶舱。我以前呢喜欢在驾驶台上面溜达，驾驶台因为宽度是20几米嘛，你转一圈的话大概是60步左右。我的演讲呢将在这里开启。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由猿辅导在线教育独家冠名播出的中国首档电视青年公开课，开讲了，上网课就用猿辅导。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植物补益改善神卷乏力，感谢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我是主持人萨比宁，欢迎各位。今天我们的开讲仍然还是采用云录制的方式，首先我们请出6位青年代表，欢迎各位。有这样一片神秘的大陆，终年被冰雪覆盖，那就是南极。在过去每次南极的科学考察，雪龙号总是最耀眼的那个身影，但是现在它不再孤单了。2019年10月15日，我们国家第一艘自主建造的极地科学考察破冰船雪龙二号从深圳出发，正式拉开了中国第36次南极科考之旅。而这一次雪龙二号和雪龙号是携手前行，中国正式开启了南极科考的一个新篇章。接下来掌声有请我们今天的开讲嘉宾，雪龙二号船长赵延平，有请。赵船长您好。赵老师好。您好您好您好。好，欢迎您，欢迎您来到开讲。您现在所在的位置我没有猜错的话，应该就是在雪龙二号吧？是的，这是我们雪龙二号的驾驶舱。我们非常熟悉的这个船舶的驾驶舱不都有一个大的那个，那叫什么，那个圆的那个叫舵是吧？舵轮。对，舵轮。您那个舵轮在哪儿呢？萨老师可以过来找一找。嗯，找一找。这一块区域是我们的主控制台。哦，现在没有舵轮了。有，就在这上面。就是这3个白色的控制摇杆是吧？相当于。其实仔细看一下，从刻度标的刻度可以看出来，这才是我们的方向盘，看到吧？这还是个圆的。这不是音响上面调音量的键吗？特别的小，这么大一艘船的话，转向就靠这一个小的手轮，确实无法想象啊。然后那三个白色的是控制，就是我们的油门，控制速度的。这3块屏幕呢，主要是显示，声学设备的一些数据。嗯，比如说万米测声仪，比如说全方位声呐。嗯，这个是电子海图。我们船航行的时候其实跟开车一样，也有一个导航地图。
我们的海豚呢就起到这样一个作用。哦，这块屏幕跟那一块屏幕呢，是我们的雷达。雷达。那雷达呢，主要是能见度不好的时候，还有天黑的时候，这个设备呢会经常会被使用到。我们把它比喻为我们驾驶台的一个眼睛。所以现在真的是难以想象，这个科技的发达也给这个船舶的制造带来了一个翻天覆地的变化。这样啊，我看看六位青年代表对于您和您的同事们工作的这条科学考察破冰船了解多少，好不好？六位当中有谁是学理科的？机械呀，船舶呀。好，那我就不问他。好，四川的这个姑娘就是你了，你一个劲儿的看地上。请问破冰船怎么破冰？可能有一个像风扇一样的那个，有一个搅拌器，像打鸡蛋似的，打鸡蛋一样。我让这个赵船长告诉你一个数据吧。赵船长，一般情况下南极附近海面的冰层能够达到多厚？一般正常的话可以达到1到1.5米，厚的地方呢可以超过2米。也就是说差不多1.5米，也跟我就差不多了。就我这么厚的冰，你想一想，你拿搅拌器去打。一般超过1米以上的冰啊，它的冰的强度非常的大，上面可以开坦克都没问题。不怪你啊，因为你是学文科的，不是所有学文科的都能像我这样对这个自然科学掌握的这么全面。那个甘肃的小伙子，你是学理科的，你来告诉我们破冰船怎么破冰？应该是用船体去压，对吧？赵船长，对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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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破冰船跟其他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的船体结构非常的强，特别是船首，然后它的动力比较足，储备功率比较大，然后你开足马力以后就使劲往上撞，撞了以后呢，冰它会把你船头微微的抬起来，抬起来以后呢，靠船的自重开始压下去。它的前进过程就是船头微速的起来下去，起来下去，然后这样不断的往前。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真正的破冰船在冰面上行驶的时候，它其实就是整个运输团队全部的希望和保障所在。接下来请赵船长为我们开讲。赵老师好，各位嘉宾好。谈到雪轮二，可能是一个新的船，大家可能并不了解，但是我相信雪轮号大家应该都听说过吧。雪轮号是1992年从国外买来的，买来以后呢，我们国家对它进行了改造升级，设置了实验室，安装了科考设备，这样才赋予了它极地科考破冰船这样一个功能。从1993年开始到2019年，这20几年过程中呢，雪轮号成为了我国唯一一艘就是从事南北极科考的破冰船。它呢为我国极地事业的发展呢立下了汗马功劳。但是呢到了现在，我们有新的船了。为什么要造雪轮二呢？因为雪轮船毕竟是90年代造的船，跟目前国际上主流的破冰船呢还存在着一定的差距。那我呢是2016年10月份从雪轮号上面下来的。下船以后呢，我有幸参与了雪轮二号的整个建造工作，第一块钢板的切割，然后到分段的制造，到总段的合拢，包括到下水，到后面的航行试验，还有到最后的交付使用。我自己在厂里面陪伴着雪轮二号一步一步的成长，整个过程呢是3年的时间，就像看到一个小孩怀胎十月一样。现在呢，终于看到他出生了，我感到非常的振奋。2019年10月15日，我们终于迎来了我们雪轮二号的首航南极。能作为船长亲自去验证它的这些性能，去见证它的强大，其实内心是非常激动，也非常的兴奋。但是呢，我也有很多顾虑的地方。我们的设备在这么低的温度情况下能否正常运行，会不会出故障？在整个航行过程中，我们所要面临的第一个挑战
那就是西风带。这是我们雪龙二号的船首过西风带的视频。西风带呢位于地球的中纬度地区，它是极地冷空气跟赤道暖空气交汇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呢很容易形成气旋，往往是一个气旋未消亡，另外一个气旋呢又形成了。到这个地方我们经常会遇到4到5米的涌浪，有的时候呢甚至会遇到6到7米。有一次我看着涌浪呢，它翻过了我们的主甲板，直接到我们的甲板上，从前扫到后，把我们舱口围的这些消防箱全部都打到海里了。这些消防箱呢都是通过电焊焊在舱口围上面的，大家可以想象到这个涌浪的威力有多大。但是呢它又是我们船舶进入南极的必经之路，我们航海上把这个地方叫做魔鬼西风带。我记得2004年我第一次去南极，那时候也是乘坐雪龙号，在穿越西风带的过程中呢，我们遭遇了5个气旋的影响。那在大风浪里面呢，我们顶了8天8夜。那个时候我还是一个实习生了，但是我的工作就是在驾驶台操舵，我是不敢往两边看的，因为两边的窗户感觉都要贴近水面一样。当时呢船舶单边摇摆最大呢达到了38度，单边38度其实是很可怕的，就算我们绑扎固定好的这些物资呢它也会松动，特别是这些货物，大件货物如果移动以后会给船舶带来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危害，最坏的结果就是船舶倾覆。所以说我个人作为船长带着我们雪龙二号第一次要穿越这么大风浪的一个西风带，说老实话我心里面还是有点害怕的。我自己也考虑了很多，比如说发电机停了我该怎么办，舱内进水了又怎么样。所以说呢我们做了好多应急预案，我们一遍又一遍的检查我们大舱里物资的这种绑扎固定情况，然后呢我们检查全船的水密门窗的关闭情况，对我们的船员，对我们的科考队员进行安全培训。还是比较幸运的，我们总共6次穿越西风带，我们遇到最大涌浪是5米多，唯一的损失就是我们储存在尾甲板上面的一个集装箱被海浪打变形了。穿越西风带以后呢，我们雪龙号随即要进入南大洋，那南大洋另外一个特点就是冰山多，历史上与冰山有关的海难也不少，我相信大家可能最熟悉的就是1912年泰坦尼克号在北大西洋和北冰洋飘来的一座冰山呢进行了碰撞。我们船在南极水域航行，我们驾驶台的驾驶员其实呢心理压力是非常大的，有的时候呢我们整个雷达屏幕上可以看到密密麻麻的全是冰山，而且有些冰山呢是体积非常大的。我记得有一年我在雪龙号上面啊，刚好那次也是我当班，雷达上显示一座冰山，当时我要绕过去，我花了足足4个小时，当时船速是15节，那也就是说这座冰山呢它的长度达到了60海里，换算成公里的话就100多公里，它像一座城市一样在海上漂浮着。所以这个时候呢需要我们驾驶人员呢要利用船载的导航设备，但是呢它还是会受外界的干扰，比如说下雪的时候，比如说大风浪的时候，这个时候呢需要我们加强人工瞭望。我也亲身经历过，当时雪龙船3个不利因素都碰到了，一个就是海面上有浮冰，海面上又有冰山，而且呢能见度又不好。我就首先用雷达进行观测，我不断地切换雷达的量程，6海里、12海里，甚至24海里。主要是当时心里不踏实，所以说呢，我还时不时地拿着望远镜往外看。但我也知道，可能望远镜看过去，外面白茫茫的，什么也看不到。但是呢，那一次呢，被我发现东西了。我看到了雪龙号，就是船头方向的，有一块白的跟其他地方不一样，存在着色差。当时我脑子里过，哎，是不是是冰山？没敢多想，不管它是不是，赶紧采取措施。
当时呢，我就打了一个左满舵，而我发觉这个一片白的啊，慢慢的离我船越来越近，最后离到我船正横的时候，我很明显的、很清楚的可以看到了，这是一座非常高的冰山。所以说啊，在南极航行的时候，我个人认为，如果说光靠这些通讯导航设备是不够的。那我们雪龙二号现在是怎么样的呢？我们雪龙二号不仅装配了这些普通的船用雷达，我们还装了一套冰雷达，给我们驾驶员呢又多了一种探测冰山的手段，它的安全性能呢也大大的提高了，我也不会像以前那么担心了。去年的11月20号，雪龙二号和雪龙号呢同时到达了中山站外围的陆源冰外缘。以往这个季节，雪龙号首先也会破冰，破冰到离中山站尽可能近的地方，随后呢就开始卸货。我们一般有三种方法，第一个就是用直升机吊运，它受天气的影响非常的大，而且呢直升机它吊运的最大动量呢一般我们不会超过4吨，啊，有的时候一个站就得运输1000多吨。第二种方法就是雪地车，以前呢我们也发生过雪地车坠海事件，当时呢冰裂隙被大雪所覆盖，那我们驾驶人员呢看不清楚，车子就掉下去了，但是很幸运，我们的驾驶人员呢，他因为经验丰富呢，最后是逃出来了。第三种运输方式，那就是小艇卸货，当然它也要穿过冰山群，但是呢，这个冰山呢，它会坍塌。我们遇到过类似的问题，塌下来的那块冰呢，大概也就1吨左右，把小艇的这些栏杆什么都给砸变形了。最后呢，也没有人员受伤，是比较幸运的一次。今年呢，那有了雪龙二号了，那又不一样了，它的破冰能力是非常强的，而且呢，它又是全球第一艘采用首尾双向破冰的极地科考破冰船，它可以以2到3节的速度连续破1.5米厚的冰加20公分的雪。所以说，这次雪龙二号有一个重要的使命，就是为雪龙号在冰中的开辟一条航道。雪龙号上面它有几辆重型的车辆，每辆车呢大概是在20几吨，但这些车辆已经是好几年了在雪龙船上面，就是因为破冰破不到这么里面，这些车辆呢就一直没卸下去。那今年我们想，有了雪龙二号，我们一定要把这些车辆给弄上去。但是作为船长，我又有很大的顾虑了，今年离战区最近的一条冰裂隙在冰山群里面，也就意味着我们雪龙二号你要破冰破过这条冰裂隙，那车辆运行起来呢才会安全。但是雪龙二号呢还没有真正在冰区航行过，何况是破冰，作为船长压力很大，我没有这方面的经验。因为以往的这个季节啊，我在操纵雪龙船的时候，因为受它的破冰能力的限制，我们不可能进入到冰山群里面，突然被冰卡住了，或者说你进去了，它回旋余地、回旋的空间不够，你能不能退出来？这个时候呢，我犹豫了很久，到底要不要进冰山群？最后呢，我们商量下来，肯定要进。但是进之前呢，我们先做一些测试，我们先破冰试试看。走向破冰很好，效果也非常好。我们还有一个尾箱破冰，试了以后呢，这个尾箱破冰的效果出乎大家的意料，功率还没有达到100%，破冰的速度呢已经超过了我们原来设计的这个指标。这样我就有信心了，那冰山群里面我敢进去了。进去以后呢，其中有一个难的地方，有一个90度的转弯，啊，船又不像汽车一样，我能这样90度就能转过去。船转个弯的话，它没有1公里的直径，它掉不过来的。就是因为尾箱破冰这个效果这么好，那给了我信心。我说我尝试的进去试试看，我先往前开，船头开过去以后呢，我再尾箱破冰把它甩过来，然后继续转过90度以后呢，再往前破。终于我们到达了我们预想的那个卸货点，
这次破冰呢，我们总共花了大概20个小时，我们破冰的距离呢达到了14海里。啊，以前这个季节去的话，驾驶雪龙船是无法想象的，我们能进入到离岸这么近的一个地方来开展卸货。所以说这次雪龙号它的卸货工作也非常的顺利，也比原来计划的时间呢要提前了。那卸完货以后，中山站的作业结束以后呢，我们雪龙二号紧接着就前往宇航员海进行大洋科考。啊，宇航员海呢也是我们国家第一次进行综合科考，我们获取了很多宝贵的样品，其中有一个很值得骄傲的就是我们利用我们船载的一些科考设备啊，特别是那个重力柱设备，我们取得了一根18.36米的沉积物样品，这是我们南极考察史上最长的一根沉积物样品。同时呢，我们这次呢也利用了我们船上的一些先进的科考系统，就是月磁系统。那以往雪龙船如果说在冰区大洋科考的时候，我们的设备是一般从舷侧或者是从船尾放下去的，有的时候我航行了10几个小时，好不容易到达了一个科学家想要到达的一个地方，但是因为就是受海冰的限制，我设备就放不下去。但这次不一样，这次雪龙二号它的月磁系统就是在船的中间有一个像井一样的一个通道，就算浮冰再怎么密集，我们只要船能到达的地方，我们就有办法把设备给放到海底，照样可以采样。所以说这次雪龙二号这个跟雪龙号比呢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突破。到了今年的4月23号，我们终于回到了我们的祖国。198天，走之前跟回来呢，我的心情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一开始有点振奋，还有点焦虑，还有点担心，但是回来以后呢，这些顾虑啊什么都没有了，整个人呢一下子也放松下来了，也是对这条船越来越有信心。但是这只是从事南北极考察过程的一小段，那后面呢肯定还会继续在这里起航，继续前往南极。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嘉宾。再次把掌声送给赵船长，谢谢，谢谢赵船长给我们带来这样一个精彩的开讲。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由猿辅导在线教育独家冠名播出的中国首档电视青年公开课，开讲了，上网课就用猿辅导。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植物不易，改善神倦乏力。云南白药集团气血康口服液，邀请您继续关注开讲了。虽然讲的是冰天雪地的故事，但是有时候听得我是冷汗直冒啊。比如说这个西风带，就那个大浪把那个集装箱都给拍变形了吗？浪的力量是很大的，我们可以通过算水的体积可以算什么，比如说我们船头几百个平米，舷墙高度大概是1米多一点啊，大浪过来以后它可以把这个地方啊给填满了。那你想想看，一上来有可能就是100吨的水上来了。哎呦，而且加上它的速度，对，是的，这个冲击力。但是我听您讲述，我还是难以想象，就是单边能够达到38度，你们知道什么概念吗？如果38度差不多也到这儿，所以单边38度，两边晃的话，据说那会儿您睡觉是不是得把自己绑上？啊，那个时候如果晃了这么大，其实在床上呢也无法睡觉了。你平躺的嘛，这个会滑，然后你侧躺的话，它会把你打平。反正你是使劲跟床边在较劲，反正，而且好多人还一边跟床较劲，一边在想，这一下还能不能回来？大家都会有这种感觉。每一次出海，对于你们的考验，不仅仅是身体上的，能力和技术上的，我觉得更多时候是心理上的挑战。今天在您开讲的过程当中啊，我的助手小 V， 我也有大副，跟我们的网友进行互动，搜集到了很多很有意思的问题。小 V 来了，哎，赵船长好，小范老师好，怎么样？38度晃动晕吗？这样有点晕。对于你来讲，38度啊，你肯定就躺地上了，因为你头太大，你很难掌握平衡。
这次大家都变成了这个好奇宝宝，都期待自己的问题被选中。也不知道小萨老师选中了哪位网友的问题。哎呦，我实在太难选了，因为所有的问题都好奇的没边没际的。比如呢？赵船长您好，都知道您是雪龙号和雪龙二号的船长，您去过南极，也去过北极。如果让您给北极熊做代言人的话，您会代表他们对人类说些什么？如果说北极熊的话，他可能会说，请大家还我一个家，因为我在执行北极考察的过程中呢，我们遇到过北极熊，但是呢，我觉得一次比一次遇到的概率要小了。而且呢，北极的话，它的浮冰的融化确实是比较快的。有一个航次，我看着船航行过去啊，边上有一块浮冰，浮冰上就站着一只北极熊，这只北极熊呢非常的瘦小。当时呢，孤零零的一块浮冰，在它方圆我肉眼能看得到地方已经没有其他浮冰了，这只北极熊可能坚持不了多久了。它不能长时间游泳，对。对。目前确实北极的环境变化已经引发了很多科学家的关注，不仅仅是北极熊，整个北极圈里的生物链生态的这种平衡，这的确是摆在人类面前的一个很重要的课题。小宋老师，我还有一个问题要替大家问一下。小薇在研究的时候就发现了一张照片，哎，您看这张照片的时候会有不同的感触吗？您当时站在后浪的雪龙二号上，看到已经是前浪的雪龙号，您是什么样的一种感受呢？雪龙号在我们的心目中啊，其实是影响蛮大的。我是参加工作开始就一直在雪龙号上面，已经待了十几年了，对雪龙号的感情非常的深。把我们雪龙二号比作是后浪，那你去拍它，我也没这种，也没这种胆量，对不对？其实雪龙号在我们心目中是英雄，我刚才演讲中也讲到了，他在我国极地事业发展的过程中呢，真的是立下了汗马功劳。他去救洛斯克伦，搜寻马航 MH370， 还有呢就是他首次绕南极航行等等等等，这是我都是见证过的。所以说我为雪龙船为我极地事业的付出啊，就感到非常的，怎么说呢，应该是敬重的吧。感谢您给网友回答的这些问题。好，谢谢小萨老师，谢谢赵船长。好，再见，小 V。接下来我把时间交给我们六位青年代表。赵船长你好，小萨老师好。你好，我叫梁子毅。我们一直知道航海是一件充满神秘色彩的事情，甚至我们小朋友还喜欢把航海这一职业赋予一个更有浪漫色彩的名字，我们叫它冒险家。赵船长，您觉得自己是冒险家吗？那谈不上冒险家，但是我觉得我们做极地考察确实也是在冒险。极地环境的变化呢，它非常的快，尽管现在这个年代啊，好多这种预报的手段，但是有的地方它就不准确，特别是离岸近的地方。有一次在中山站外围，根据当时我们手上所收到的资料，当天晚上可能会达到八级风。八级风对我们船来讲肯定没问题，但是真正到了晚上以后，可能受地形的影响，风速呢超过了十二级风，海面上这个涌浪啊就马上被风吹起来啊，吹到了6到7米，大概这个样子。白天刚好卸货卸完了，然后晚上要把这些小艇啊吊到雪龙号的舱盖上来，但是因为突然涌浪变大，那怎么办呢？那我们的人员，你为了这些小艇不会打到海里，那你还是冒着生命危险，你还是要去固定。所以这真是危险时刻都会在。但是我觉得啊，赵船长用另外一个词来形容您可能更准确，应该叫您避险家。为什么能让赵船长当船长？就是因为大家知道他避险的能力最厉害，他能够带领大家到最安全的地方。你要是跟在我后面，我召集一个队伍，我说走，大家走，今天去南极，你看谁敢去。谢谢赵船长。谢谢谢谢。下位青年代表。赵船长好，小大老师好。你好。我叫买小平，
啊，我现在主要工作是监测极地气象。哦，提到南极，大家的印象可能是就是一个冰雪世界。嗯，其实南极的气象也很有趣。南极也叫做风极，地球上最大最大的风也是在南极，有100米每秒，这大概是12级台风的3倍。同时，南极也是寒极，在南极测得的最低温是-93.2度，钢铁会变得像玻璃一样脆。哎呦，南极同时还是旱极，因为南极是地球上最干燥的大陆，在南极点附近年降水量近乎为零，这甚至比撒哈拉沙漠还少。天，这个好颠覆认知。气象专业出身的我也知道，船长每天要根据气象图来规划未来的航线。我想请问赵船长，你有被自己设计过的航线坑过吗？要坑也是被你们的气象预报坑的，怎么会被自己的航线坑？我自己也会看这种气象预报图，也会进行分析，特别是过西风带的时候，规划航线对我来讲挑战是比较大的。气旋是一个接一个，而且有的气旋它是就是没有规律的，相当于是有的时候呢，可能觉得哎，我从两个气旋中间能穿得过去，但是实际走的过程中呢，有可能呢你会被后面一个气旋它的大浪区所影响到。如果能够完美的把这些气旋都给避过去，就像打游戏一样，自己能闯关过去了是非常开心的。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说闯关闯不过去的，闯不过去我就不会站在这里了。所以您的这个航线的规划不是像我们想象的那样出发前就把所有路线一次规划好，而是走一步看一步。对的，大的框架有了，但具体的话走到哪里要根据实际的情况来定的。它不像我们路上开车，高速公路上给你限定好了，在大洋里面你可以随便走。所以在海上很爽，如果高兴我可以横着走。哎，我这作为船长啊，这么大一艘船，就是这么多的资产，相当于说我可以来决定我想让它往哪里开就可以往哪里开。我觉得这是作为船长其实是非常痛快的一件事情。为什么这么问呢？因为我是一名极地气象预报员。你是在站上做的吗？对，我也是国家海洋环境预报中心的。这次参加了第14北极考察和第36次南极考察。然后后面我马上也要去第37次南极考察。36次你在吗？我在雪龙船上。很有可能就是37支队，你乘坐雪龙二号过去。到时候在船上见啊。嘿，对，这俩就先约好了一块儿走啊。现在我明显感觉啊，现在的预报的手段越来越多，而且预报越来越准确了。嗯，现在目前准确率已经很高了，3天以内的可以到70%以上，算是一个比较好的准确率了，在南极而言。所以一切的依据最后仍然还是科学数据，所以拜托你弄准一点啊，弄准一点，别把船长坑了。我们也在努力。好，下一位。你好，萨老师。你好，赵船长。我是一名企鹅馆的保育员，我叫朱丹苗。你们可以看一下我身后的小企鹅，非常的可爱，身体圆滚滚的。但是其实大家都被他们可爱的外表给欺骗了，因为他们有着一双大长腿。哦，他们有很大一部分呢都在脂肪和肌肉里面。那还有一个原因呢，就是他们的腿是弯曲着的，呈90度。其实他要急了，一站起来发现原来是大长腿。那也没有，因为他们长在脂肪里面。但是腿的长度如果按照这个骨骼来算的话，实际上它的比例还是挺长的，是吧？是的是的。那是真的被骗了很多年，我们被骗了很多年。赵船长之前在演讲的过程中讲了我们雪龙二号的破冰能力又升级了，大家都很开心，但是我还是有点担心，因为企鹅要生活在冰面上嘛，把冰都破坏掉了，那企鹅的生存会怎么办呢？嗯，确实我们会经常能碰到企鹅，但是浮冰在海面上是随着洋流跟风是在移动的，所以说你船过去以后呢，它这个浮冰呢它会有不停的会变化，你船走了以后呢，它该合拢的地方还是会合拢的。
其实是这样的，我们船舶包括其他的比如说航空器到达南极啊，有很严格的这种环保方面的一个标准。嗯，比如说我的生活污水我是不能往海里排的，哦，都要储存着的。食品垃圾也是，我们的食物我们也不会往海冰上或者是在南极水域里面排。嗯，包括科考人员如果到冰面上进行作业，如果企鹅过来了，你得保持它一定的距离，如果它继续靠近你得躲着它，所以这些你放心。好的，谢谢赵船长。下一位。赵船长好。萨老师好。你好，我叫袁艺荣，我是雪龙二号直升机雪鹰301直升机机长池小杰的妻子。您跟他的爱人熟吗？熟，非常熟，因为天天在一起。你们的故事我们在海上也听说了，说恭喜你们。谢谢谢谢谢谢赵船长。其实我刚认识我老公那会儿，我完全都没有意识到说他的职业会让我和他之间的分别成为我自己的一个日常。这一次是整整半年，我是算着时间过的。哇！然后呢，他们今年4月23日回国了。他回家之后，我刚开始都特别特别的懵，就是像做梦一样，嗯，这个真的是他吗？大概会花1-2周的时间来习惯这个。等你习惯了，他很快又要走了。对，他很快又得走了，像他现在就已经又不在我身边了。所以我想问你，每一次任务回来之后，你能不能很快的去适应生活？你的爱人，你的家人，他们对你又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呢？我自己呢，因为在船上生活习惯了，可能突然回到家里面稍微有一点点不习惯，然后自己呢尽量在这段时间呢得多做做家务啊，多干点活啊，因为过段时间马上又走了，对吧？家里也照顾不了，就自己内心会有这种想法。但是当时呢，我爱人选择我的时候，我已经是在船上做了，所以他们也是理解我们这份工作，所以家庭这一块其实不存在太大的这种问题，要不然他也不会选我。呵，这句话说得很霸气，要不然他也不会选我。但是我想他们对您的这种理解，对您的这份工作的意义的认同，我相信可能会超出您自己的想象，向他们的这份付出致敬。下一位。赵老师好。赵船长，我们又见面啦。赵老师你好。我叫赵希，是武汉大学的一名老师，也是我们中国第36次南极考察的科考队员之一。我是第一次去南极，但是很幸运的是同时经历了雪龙船和雪龙二号。所以呢有一个很直观的对比啊，因为我们雪龙船是我们科考的功勋船啦。对。这么多年科考下来，当然这些设备也有一些老旧了，那像驻舱里面的马桶啊经常会坏，办公桌只有一个，但是我们驻舱一般是住2-3位科考队员，所以我们办公的时候就只有到那个餐厅里面去办公啊。然后但是到雪龙二号之后就特别开心，因为雪龙二号上面的那个设施很新，功能性特别强。我们两个科考队员是上下铺，然后房间里面会有两个独立的办公桌，这个雪龙二号上面还有大大小小的很多会议室，因为我们都是来自国家很多科研院所还有高校，那我们就会自己自发的做一些学术交流，并且船上还有卡拉 OK 呀、露天电影啊、健身房啊，所以还能唱唱歌。对对对，所以是一个特别完美的一个工作和生活的一个空间，所以我作为一个用户来说哈，满意度是5颗星。您作为船长，您的满意度是几颗星啊？赵老师啊，您刚才这番客户体验啊非常的传神，但是呢我得提醒您一下，赵船长以前也是雪龙号的船长。
雪龙二号呢，就是出发之前，我其实还有很多担心的。然后到了回来以后呢，我发现这条船的这个各方面的性能啊，都比较完美。换句话说，我也为我们国家就是中国制造感到骄傲。所以说你让我真的给雪龙二号来打分，我觉得五颗星一点不为过。以前的话，我们一谈到破冰船，肯定会想到哦，北欧国家造船比较厉害。但是呢，通过我们雪龙二号的服役，我觉得世界上造破冰船厉害的国家，应该有我们中国这个名字，应该把它加进去。再问您一个可能会让您比较头疼的问题，您给雪龙号打几颗星啊？如果是以前，我肯定也给他打五颗星，因为我以前在雪龙上面。但现在您可不能喜新厌旧啊。不过我说句心里话啊，雪龙号跟雪龙二号，如果它从它的那个机动性能，或者说是它让我们操纵人员感觉啊，应该是雪龙二号更厉害一点。一方面呢，它安全，对我们驾驶员来讲，可能这个压力啊，相对来讲比雪龙船啊，在同样的环境下操纵起来啊，这条船的压力要小。所以说我为什么说给雪龙二打五颗星，给雪龙船可能只能打四颗星，那是我自己亲身的这种体会啊。是，毕竟差着十几年的技术，将近三十年了。因为我还不是一个普通的用户，因为我也是科考队员嘛，对吧？所以对雪龙二的这个体验，不仅是在生活方面，还有它的这个科研能力方面，因为雪龙二是我们真正意义上的科考船。对，月齿啊，重力柱啊，就是我们这次36次的南极科考，确实有很多的突破还有创新。雪龙二号呢，它其实还有好多设备这个航次没带出去，所以说敬请期待，后面还会慢慢的就是会用到，不断的解锁新技能，适应各种各样的闯关要求。很期待能看到雪龙二在科考上面更优秀的表现。您不用看到，您有机会还能感受到。一定会的。对，第37次再见。希望。谢谢。谢谢。我们好奇的问题太多了。不过对于船长来讲，他好奇的问题会更多，因为他们的旅程还在继续，他们的一种状态就是永远向着人类未知的领域前进，永远带着无法满足的好奇心去探究人类知识的边界，这样的一种精神和这样的一种储备，在未来有一天终将会成为我们最宝贵的财富。再一次感谢赵船长带给我们的精彩开讲，也感谢各位收看本期节目，下一期开讲再见。谢谢赵船长，祝您每次航行一帆风顺，平安归来。好的，谢谢沙老师。小微课堂来了，雪龙二号是中国第一艘自主建造的极地科学考察破冰船，也是全球第一艘采用船首船尾双向破冰技术的极地科考破冰船。赵延平船长在节目演讲中也说到了雪龙二号的破冰能力十分突出，那雪龙二号究竟是怎么破冰的呢？破冰并不像我们大多数人想象的那样是从中间向两侧劈开，而是在竖直方向施力将冰压碎，这是因为冰一般是层状的，在水平方向可以看作是无限延伸，而竖直方向则只有有限的截面积用来承受外力，所以同样大小的力作用在水平方向给冰造成的压强接近于零，而竖直方向上则可以将冰破开。在这个基础上，雪龙二号同时也配备了强大的动力系统，它能在极地1.5米厚的冰加0.2米厚的雪的情况下连续破冰航行，是一艘满足了无限航驱要求，能够在极区大洋安全航行，具备了国际先进水平的极地科学考察破冰船。